朋友们，大家好，今天来讲一下马桶的排水阀原理。我们来看这个马桶的排水阀，上面有两个按键，一个红的，一个黑的。首先，我们要区分一下哪一个是全排，哪一个是半排。我们看到按黑色的按键，这个密封垫没有完全回收回去，还有缝隙；而我们按红色的按键，这个密封垫就完全回收回去了。所以说，这个红色的按键呢是全排按键。那么这个黑色的按键呢是半排按键，也就是说哪个按键能把这个密封垫抬得更高，它就是全排。好，我们现在呢拆开了一个马桶的排水阀，给大家直观的看一下。我们现在两个比较一下，大家可以看按键是如何带动这个密封垫往上提的。它上面是有一个连杆儿。我们为什么按这个红色的按键，这个密封垫抬得更高一些呢？那我们现在看一下，我们看到呢，这两个按键结构是有区别的。这个黑色的按键上面还有一个黑色的塑料块，这个黑色的塑料块起的作用是限位的作用，它限制了密封垫抬高的距离。我现在把镜头拉近一些，让大家仔细看一下。我们可以看到，按下这个黑色的按键，这个黑色的塑料块呢，它就会顶住这个连杆上面这块白色的凸起，阻碍了连杆的提升，导致了马桶的密封垫也无法提升到位。而红色的按键它没有限位装置，它可以直接把连杆提升的更高一些。我们现在看这个连杆上面有一个倒刺儿，下面还有一个倒刺儿，它有两个倒刺儿。那么这两个倒刺儿的作用是什么呢？我们现在讲一下。这个马桶的排水阀呢，它一般是由两个浮筒构成的，下面一个浮筒，上面一个浮筒。我们现在看到这个黑的呢是上浮筒，这个上浮筒的高度是可以调节的。我们呢一般把它摁到最底。现在我拆下来这个浮筒给大家看一下，就是这个样子。它上面还连了一个白色的塑料块。一会儿我们讲一下它的工作原理。我们来看这个下浮筒。这个下浮筒位于马桶排水阀的下部，它随着水压、水位的升高是上下浮动的。当水排空的时候呢，它就复位了，就落下来了。水升起来的时候，它也跟着升起来。好，我们现在把这个下浮筒已经拆下来了，给大家看一下，就是这个样子。我来讲一下它是如何在里面活动的。我们看它的位置就是在这里。当马桶进水阀往里打水的时候，这个浮筒呢，它会随着水位的升高而抬起来，然后呢，排水的时候，它随着水位的下降而落下去。我们再来看上浮筒，上浮筒随着水位的上升，它也是升起来，然后呢，随着排水，它也会落下来。两个工作的原理是一样的。这两个浮筒呢，随着进水、排水，不断的起起落落。那么它起落的作用是干什么的？我们现在看一下，这个下浮筒呢是控制这个连杆下面的这个倒刺儿。当下浮筒抬起的时候，它会刮住这个倒刺儿。它刮住了这个倒刺儿呢，让这个排水阀的这个密封垫掉不下去，然后水就会一直排空。当水排空了以后呢，这个浮筒就会复位，就会下落。那么这个连杆呢就失去了控制，就会掉下去。掉下去以后，密封垫封住了这个排水阀，然后重新进水，马桶的水位就会重新升高。我们再看一下上浮筒，上浮筒的作用呢和下浮筒基本上是一样的，它控制的是这个连杆上面这个倒刺儿，它刮住了这个倒刺儿呢，导致连杆无法下降，马桶会持续排水。当水位比这个上浮筒低的时候呢，这个上浮筒也会下落。它下落的时候呢，这个连杆就失去了控制，就会落下去。我们现在重点来看这个上浮筒，这个黑色的就是上浮筒。因为这个上浮筒里面有空气，所以马桶水位升高的时候，它会因为空气的浮力而上升；马桶水位下降的时候，它会因为自身的重力而下降。上浮筒连接一个白色的卡扣，白色的卡扣随着上浮筒上下活动。我们看这个阀杆上面有一个倒刺儿。我用手指挑起这个上浮筒，相当于马桶里的水位满了。现在按动任何一个按键，阀杆提起，
倒刺卡在这个卡浮筒下降的时候，这个卡扣松开，然后这个阀杆就掉下去了。我们再看一遍，我左手提起这个浮筒，相当于马桶水箱里的水满了，然后按下按键排水。按下按键的时候呢，这个阀杆就提起来了，然后阀杆的倒刺正好卡在这个卡扣上，马桶里的水会迅速的排空，然后浮筒复位，卡扣复位，阀杆掉落，密封垫堵住排水口，然后呢，马桶里的水会重新灌注，上浮筒随着马桶的水位升高重新浮起，然后进入下一个工作周期。这就是马桶排水阀上浮筒的工作原理。当马桶里的水位降到了上浮筒的位置时，密封垫堵住了排水口，那么马桶里的水就不会再排了。所以说，上浮筒起到了半排水的功能，它只会排空马桶的上半部水箱的水。也就是说，你不管按全排按键或者半排按键，这个上浮筒里面的卡扣都会刮住这个阀芯的倒刺儿，一直到马桶上半部的水排空为止。那么马桶的下半部分水是否会继续排呢？就由下浮筒来决定的。这就是下浮筒，就是这个形状。我们看，这里面呢，平常是有空气的，有空气，它就能浮起来。我们看怎样安装。这个下浮筒就这样就安装了啊。我们今天主要是讲这个下浮筒。现在已经把它安上了，然后我们把这个密封垫再装上。这个安装都是非常简单的。水位上升，只要是上升到下浮筒的位置，空气的浮力会导致这个下浮筒浮起来。大家看这里有个倒角，这个倒角呢，我们这个下浮筒在水位升高的时候，它会升起来啊。这个下浮筒处于这个位置。处于这个位置的时候，我这个时候按全排按键，按这个红色的全排按键的时候，这个阀杆提升的高度是最高的。我们看一下，正好卡住了，这个阀杆的倒刺正好卡在这个下浮筒上。那么现在就是开始排水了，随着水位的下降呢，这个浮筒开始下落，然后呢，这个阀杆就掉落了。这个阀杆掉落呢，这个下密封，这个密封圈呢正好堵在排水口上，这个马桶就停止了排水。然后呢，进水阀开始进水，马桶的水位开始重新升高。我现在按这个半排的按键，这个阀杆提升的高度是有限的，它是无法让这个下浮筒刮住这个倒刺儿，阀杆这个倒刺儿是无法刮住的。所以说，你只要是一松手，这个阀杆又掉下去了，这个密封垫又会堵住排水口，马桶停止排水，无法实现一键排水的功能。那么我们现在按全排按键，按这个红色的全排按键的时候呢，它直接就可以刮住这个下浮筒，这个阀杆的倒刺和下浮筒又勾在一起了，呢，它又可以保持住这个密封垫不再下落，实现一次性排水的功能。但是我们按这个半排按键呢，就无法实现这个功能，因为按半排按键呢，它这个阀杆提升的高度是不够的。我们看，它只能提到这里，这个倒刺是无法刮住下浮筒的。你一松开这个半排的按键，这个密封垫就掉下去了，就会阻止马桶继续排水，那么马桶里的水就不会排出了。这就是说，实现了半排的功能，马桶里的水还会保留一半的。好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谢谢收看，再见。